散文家、小说家、诗人、儿童文学作家，原名谢婉莹，原籍福建长乐，1900年10月5日生于福州。冰心的父亲是一个思想开明的海军军官，童年他在濒临大海的山东烟台生活了7-8年，大海给冰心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他早期的作品常常亲切地写到大海。幼年的冰心广泛阅读了中外文学作品，7-8岁时还动手试写过白话和文言小说。1913年，冰心随家到北京，第二年秋进入教会学校贝满女子中学。1918年，冰心抱着学医的目的考入协和女子大学预科，后来改变初衷转学文学。五四运动的浪潮把冰心卷出了狭小的家庭和教会学校的门槛，他参加罢课、游行、开会和街头宣传等活动，热心阅读《新青年》《新浪潮》等杂志，并发表了一些宣传性的文章。在新思潮的激荡下，1919年9月，以冰心的笔名发表了第一篇小说《两个家庭》。此后，他又发表了《私人独憔悴》《去国》《庄红的姊妹》等，揭示社会、家庭、妇女等人生问题的问题小说。与此同时，他写作散文。1921年发表的《笑》，委婉地书写了洋溢在心中的对于生活的爱，被认为是新文学运动初期一篇具有典范意义的美文。1923年，冰心将自己自1919年后写的300余首无标题的格言式自由体小诗，结集为《繁星》和《春水》，先后出版。这些诗以自然和谐的音调，书写作者对自然景物的感受和人生哲理的思索，歌颂母爱、人类之爱，文笔清丽，意韵隽永，显示了女作家特有的思想感情和审美意识，在五四新诗坛上别具一格，很有影响。1923年，冰心以优异成绩于燕京大学文学系毕业，8月赴美留学。从这时到1926年，他以做小读者最热情、最忠实的朋友的态度，用通讯的形式把自己在旅途和异国的见闻感受，以及对往事的追忆，陆续写成亲密恳切的29封寄小朋友的信，在晨报的儿童世界栏连载，并结集为《寄小读者》，于1926年出版。这部散文集是冰心早期散文代表作，也是中国现代最早的儿童文学作品。这些散文以细腻温柔而又微带着忧愁的感情，和清倩灵活而又含蓄不露的笔调著称，语言清新隽丽，耐人寻味，既具有白话口语的朴素小唱，又兼备文言所特有的简洁凝练，有较高的艺术表现力。他的独特艺术风格在当时被称为很有魔力的冰心体。1926年，冰心在美国获文学硕士学位后回国，归国后从事教育文学工作，并积极参加知识分子的爱国活动。抗日战争爆发后，冰心积极从事文化救亡活动，曾主编妇女文化半月刊。1946年冬全家去日本，
1949年至1950年，她作为东京大学第一位女教授，在该校讲授中国新闻学。1951年，冰心从日本辗转返回北京。在社会主义的新中国，冰心的生活和创作揭开了新的一页。1957年，写出了人们非常熟悉的《小桔灯》。那机智、勇敢、坚定、乐观的小姑娘形象，已深入到读者心中。1958年和1978年以后，先后为孩子们写了《在即小读者》和《三即小读者》。这两组通讯和归来以后走进人民大会堂，以及《尼罗河上的春天》《一只木鸡》《樱花赞》等散文，不仅保持着他独具的艺术风格，更在富于时代气息的广阔背景上展示了丰富多彩的生活画面，呈现出明朗乐观的色调。1980年，他创作的短篇小说《空巢》获得全国优秀短篇小说奖。他的儿童文学作品选集《小桔灯》等1980年在全国少年儿童文艺创作评奖中获得荣誉奖。冰心很关心少年儿童，小朋友们尊敬地称他为冰心奶奶。国家以他的名字设立了我国儿童文学最高奖——冰心儿童文学奖。冰心以他伟大的人格和丰富的创作，赢得了中国人民和世界人民的敬爱，是我国当代伟大的女性之一。